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探韭菜。本频道是透过趋势线、形态、支撑及压力的方式来分析个股。100元会员是纯粹赞助本频道，300元会员会在星期三和星期日发布会员影片。会员影片的内容是支撑及压力个股的分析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探韭菜。探韭菜，那现在时间是下午的4:54。今天又是看到一个比较晚，然后内容的东西就是想说啦，目前的行情。个人觉得真的是百花齐放，所以说也真的不知道要讲哪一个族群。那目前在上周我们是放假放了4天，那比较有一些话题就是这个就是债券，就是非农数据啦，就是美股的那个方面，就是 PCE 啊债券啊，那这个升息不升息的一些话题，所以我们今天应该会围绕在这个区块去讲，所以说大致上是会讲个大盘，然后再来债券。因为其实今天如果说你没有乱操作的话，其实今天的涨幅真的又是一个相当不错的一天。对，那我自己个人是现股的部分还不错，不过期货就有点烂惨，期货的还那边还有停损的，停损是一些比较偏激进的一些部位，然后不太动，不太动。对，刚好啦，只能说刚好。不能说就是说啊，主力针对我嘛，如果说你常常觉得什么所谓的主力会监控你的这个部位的话，那是想太多了。好，那我们就来开始吧。然后我们的个股的部分一样会放在这个第二部影片。OK， 我发现说我刚刚这个东西忘记发 IG 限动，待会录完这部再来发吧。好，我们就来看今天要讲什么东西吧。OK， 来看下大盘吧，先看大盘，然后我们再来讲新闻。新闻部分就会直接切入这个债券。那当然，债券的东西我没有到非常的深入研究，不过我们会用技术分析的观点去看，然后再带一点就是我东看看西看看，然后得到的一些想法啦，然后分享给大家。当然不一定讲的正确齁。好，来看一下吧。那上周四啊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在操作美股啊，我自己上周四的部分应该是整个人是在放松啊，是在休假，想到要吃什么东西这样子。那上周四的时候美股暴跌齁，如果你操作美股的话我知道了，暴跌那可能是一些风声啊，那个东西我就不太想要讲太多齁。那因为啦，上周四嘛，就美股没有开盘，台股没有开盘，但我们群组里面有人在观察副台子，大家都会比如说放过年啊、连假啊，大家可能都会做观察。但我觉得有时候啦，当然你的心态 OK， 那当然 OK。那如果说你过于观察，不是让你的心体有点上冲下起的感觉，那这个观察副台子，那当时真的是我自己个人有点震惊到，怎么跌这么多？怎么跌这么多？因为它刚好跌呢，是跌下去刚好对应的那个支撑是我们台指期的20000点。但是我们上周三夜盘是收在204多嘛，我说哇靠，直接在下周一是不是有机会直接开跌，可能300多点、400点，然后直接砸到20000点这样子。但是细心观察一下啦，那我自己个人原先周五的时候就要录制这个会员影片，但是我想说好吧，看到这个东西，那我还是在延一天，我周六的时候才做一个统整，然后发布上去。所以说周五呢，又涨回来了，所以算是瞎操心的感觉啦。那但是啊，去稍微细心的观察一下，发现说台指期其实不等于副台子，就我们所对应的位阶，当然看起来是在20000点，就是以结构上看起来这样子。那大家可以看到3月29号，就是那我们就来看吧。那这东西是TWN， 这个是副台子的部分。那当时候上周四是直接掉下来一大根哦，那它掉下来一大根呢，它所对应的大致上是在20000点左右。那我是 key 在20030，然后这一条线呢是20280的这个位置。那我们来对一下，两个是不是有点像？这一根3月26号啊，上冲下洗。上冲下洗 ，OK， 看起来真的一样。所以那时候觉得说，那时候我刚看到的时候，哇，真的跌到差不多真的是最低点1705这附近，真的这附近。那时候我们在周四早上的时候吧，周四早上4月5号的早上，这个9点10点的时候，真的在这个地方。所以那时候真的有点看，怎么突然跌这么多？但是呢，稍微去观察一下，我们刚刚讲几号，3月29号，可以发现一件事情。大家看看3月29号，我们台股其实是在这个地方，就它没有突破，它没有突破，我们讲了20280。就20280，但是他自己算先突破，所以我会觉得啦，就是说两个指数，虽然说看起来很像，但又不太像，所以这边跌多呢，那边就会跌多吗？还是说会跌少？这件事情其实我也没有到非常非常的清楚。不过我如果说我们把它分开，来看，他们就是两档就是可以操作的商品的话，那它就是到达这个支撑之后往上拉，就这么简单。所以说算是一个假日的小故事啊，分享给大家。那毕竟今天行情还是维持多方啊，忘记打两个字，还是维持多方去看就好。
对，那也是其实就简单看，简单看哦。那目前就像我刚刚前面讲的，就是行情还是很美丽的哈、哦。所以说如果说本金够的啊，那、哦、拼一波哦，当然啦、啊，也还是要把这个风险给抓好了哦。好，那就来看一下吧。今天呢、啊，开盘呢、啊、就在开在20404，那开20404啊、哦，大家这边暂停一下，知道说会怎么样吗？会怎么样？我们在节目里面连续基本上在好几周都讲一模一样的话。到底要怎么去观察大盘的这件事情？对，就是对应上周五讲的内容嘛。那上周五讲的内容是什么东西？我们稍微瞄一眼，我就知道。上周五就说嘛，我说前天说嘛，20400到20280，在上周五就用不上嘛，因为开盘是开在20370，那最低是有摸到20275，然后反弹到20400，就在这个区间走，所以说20400在今天开盘是开了往上面多了四点嘛，404这个位置，所以说今天呢怎么走？怎么走？给大家看一下哦。今天是怎么走呢？直接看这一条，今天开在这里嘛。那怎么走？它就是从这个地方，对不对？守住嘛，哦，开在这之上，那就会发生什么事情？大概率嘛，我们只能说大概率，但不一定它100%就这么做。尤其是在可能礼拜二、礼拜三哦，接近这个结算的时候，有时候这个行情就会很不一样，因为它也不一定说它一定要在礼拜三哦才要做一个大震荡嘛，它在礼拜二做大震荡，都有机会啊。所以我们只能说大概率它就会在我们那时候讲嘛，20400之上。那我们现在的这个下一个压力的位置稍微做更改啊，可能更改到20525吧，我、哦、目前的想法啦，但我这个点我就没有到非常的熟悉，不过大致上把它改到这个地方，可能是20520、哦、今天的高点到20525这样子、哦、目前想法是这样。就是如果说在夜盘又表现不错，开在20520之上的话，那会发生什么事？就是大概率会在往上，但如果上方做一个假突破的话，就会可能、哦、掉下来的话，在盘中就会真的会蛮多一些短线的可能大户，他们就会先跑掉哦，这个会发生这件事情，所以说通常会来一波卖压，会灌杀下去。如果确定大家看到他已经突破失败的话，会发生这种事情哦。大家有兴趣可以在盘中自己观察啊。OK 啦，那我们就看一下目前的日线结构是沿着五日均线开始往上走，那一样不想靠台积电哦。所以说，如果说你这个手上有台积电，而且还是在最近期一直做加码的，那就是基本上没有看我们节目啊，基本上就是压制住了。那但不并不是说它就是永远压着，它还是有机会往上，但我们不知道什么时候。对，所以说我们在讲台积电这件事情，我们已经连续讲了已经将近半个月之久哦。从3月21号哦，当我们这个大盘突破两万点吗？突然忘记哦，这一天啊，对，大盘突破两万点的时候，我们就已经有不断的告诉大家说，感觉上台积电是会压住了这样子。那市场上是说什么？载机指数啦，好，那到底是不是因为这个事情，我也不太想管哦，因为你在未来一年两年呢，你也不知道那时候到底有什么什么什么东东，什么事件，什么消息，你可能也不太清楚。反正我们用自身压力看的人，就是看到台积电就是被压制住嘛，所以说你在看我节目，结果你又硬着头皮又要去做台积电的话，那我觉得这是比较不好的操作了啊。当然有可能最后你胜利啊，啪啪打脸，然后觉得说啊，你在讲什么东西？台积电就是会上1000块的东西，你这边讲说人家被压制住，然后不会上去，那随便嘛，对，因为我们看的感觉就是我们做右侧的话是必须它突破的。OK，那我们继续看下去吧。然后对，我忘记给大家看，目前就是大盘是沿着这个我们看日线结构里面的五日均线。就是从这一天开始嘛，1、2、3、4、5，哦，五天的。OK， 那再继续往下看，可以看到啊，对这个东西哦，就是全指的部分，可以稍微给大家看一下啊。今天全指是给谁哦？今天全指基本上是给 AI 哈，这个技嘉，然后这个和硕、旗宏、伟创，那再来的话就是这个电子零组件哦，电子零组件也是有看到一个突破，台光电，然后新兴跟这个台大电，然后华通 PCB 的部分都归类在那边。那再来的话就是金融哦，不过金融我们在上礼拜五我说它是已经做一个假突破哦，然后掉下来。那今天是刚好涨回到它的这个压力哦，并没有突破。给大家看一下 AI 指数吧。我们今天在早上的时候还有发一个限动嘛，突破了。我们那时候讲嘛，突破回撤成功之后，今天继续突破。再来呢，我们就那时候讲说，电脑及周边设备指数跟电子零组件这两个合在一起看哦，他们就是偏 AI 的这一块，或者说是人类的科技的那一块哦，讲的浮夸一点是这样子啊。好，那在今天做了一个区间的突破哦，如果说这两根是那个算是一个小头部的话，那今天算是突破上去，只要它未来守住228，那这个区块 PCB， 然后或者说是被动元件少了 PCB， 然后或者说是对，反正里面的应该比较多，应该是 PCB 啦，那还有一些线材。对，那大三章的吧，里面一些可能还有机壳吧，还有滑轨哦，就比较复杂一点，然后就不讲。那我们讲这两个一起看吧。再来呢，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金融保险。
我们在上周的时候说嘛，上周啊不上周，上周三的时候说，哎、欸、破线，今天涨回到压力，那涨回到压力要怎么做？绝对不是今天做进场嘛，对不对？因为当然它有可能会再翻上来，哦，再翻上去这个1822，但是你可以发现说，你学会支撑压力之后，你可以大致上看懂为什么它刚好压在这个点，并且没有上去这件事情。对，所以就是今天的拉抬拉最多是这个金融，不过也有平均给电子零组件跟 AI 指数，哦，这两个应该会是未来的重头戏啦。那刚刚讲一些 AI 就是大家知道 OEM 啊，然后散热啊，那可能就是机壳那一类的，然后在电子零组件是 PCB 啊，可能被动元件也有啦，不过比较难涨吧，哦，这 PCB 可能也有可以看了这样子。OK， 那再来看一下这个柜买指数嘛，然后快要过历史新高，那目前沿着五日均线第五天，那仍要小心突然的黑 K， 意思是说了，哦，不要追高。当然有可能就一直往上走，所以说我们的想法还是持续做进场。然后我在上周三有讲，我说我的部位期货部位早就已经回去了，在这个盘整区的时候就已经回去，所以也没有说特别看到说啊这根突破，然后我把这个杠杆它加回去的这件事情，我自己是没有啦，也算是比较勇敢。那当然它那时候如果掉下来的话，我是损失惨重嘛，对。不过目前是继续往上拉，对啊，快要过。它的历史新高差一点点啊，不过目前呢还是要小心。如果说大家都讲嘛，缓涨急跌啊，涨的时候花五天，哇，跌的时候一天再掉下来哦。啊，中这边哈，涨的时候花四天啊，跌的时候一根下来，所以说只要守住这里就没什么问题哦。在尾盘还是仍然能够做进场，但是不要去凹单啊。如果掉下来刚好你的个股破线的话，还是得闪，因为可能那个破线就真的是没人要做防守了哦。那是我以我自己的自身去这样做想法哦。那基本上我还是。觉得啦，以做多为主啦，因为在那个假日的时候发那个嘛，副台子，然后就有人是私讯我说，这个开盘要怎么开啊？然后他做空，我就回一句我说，这个就是自求多福吧，对，因为我也不知道空在哪里啊，就简单回，因为做空的部分的话，那如果开的不够低嘛，像今天就没开很低啊，那可能还是得做停损啦。那当然他说他是凹单这样子。啊，比较不好的行为，我还是要再次强调。好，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心魔的部分吧。我们就花14分钟讲，那我们这边就大概也再花个5至10分钟讲吧。我们先来看两个新闻，那两个新闻都会有分别对应的这个个股，或者说是 ETF 啦，债券拿来讲。OK， 那就来看一下吧。在上周开会的时候，然后这个美国它公布，应该是开会吗？还是公布？我也忘记，反正它的非农就业呢，超乎预期。然后就有人说，这个 Fed 的首次升息时间可能会再更晚一点。对，那这个月是四月嘛？那有人说五月不会，基本上大家都压住在六月。对，然后又有人这个里面就有讲说，会不会真的到九月才降息？对，那他在讲这个消息的时候，同时，这个债券二十年在今天。而且是对应现在时间的话，在今天它是用跳空开高的方式跳到上面，并且回撤到这个 4.67%， 继续往上走，继续往上走。那但是也是代表着说啦，代表着说，我看一下哦，3月 21, 对，也是代表着说它现在的利率就是这样子嘛。如果说对应的价格啦，对应的价格的话，但是它现在呢，就是做了一个突破了啦。那究竟做了一个突破，如果说它是以这边为一个W 底为一个单一个点的话，哇，那他真的翻上去，是不是真的要翻到这边来？哦，是不是真的要翻到这边？但我们今天还没有结束，8月对对，就是8号啊，今天8号还没结束嘛。啊，如果真的翻到上面来的话，那这个债券又要下跌多少？我是打一个问号啦，所以，我们就开始看，然后就好像有点兴趣，对，所以说我就抓了两档。那当然看起来的话，因为我刚才是才抓啦，发现说，这个七到这应该是十年期的部分啦，然后没什么人做交易，那我只有抓一档，因为我发现说它好像涨得差不多，所以说大致上我们就来看一下。那在继续看的时候，会发现一件事情，我发现这一个 XQ 它有还原线。那我先讲我们原先看的个股，我们都看还原的图，但是我发现我都是用这边看。那这边它是没办法按这个 ADC 哦，它是没有办法还原。就是说，如果对应到现在的话，那它刚好是到达支撑，对，那这边刚好是突破，好像蛮合理的哦。但是呢，因为我们可以去做两边相互的观察啦啊，当然他们两边所去对应的这个价格到底合不合理这件事情呢，其实就看最高最低嘛。我刚刚是这样看的哦。那比如说它最高是在10月23，去年的10月23，那看一下。今年的看一下这边的这边我们一样切成日线来看比较准一点，但它图就是也用跳空的方法去做。那你看也是10月23。所以我们就是有点去想说啊，应该是差不多是合理的。就是说我现在的一个想法是，虽然说我看到这里是倒支撑，对，然后如果说当然你要做左侧
好，那没问题，那就是一直左侧下去。哦，我觉得没什么问题。那如果说我们是想要抓住一个比较偏右侧的机会的话，那目前是有看到。那会想要讲这个东西，也是因为刚好看到这一根呐、啊。哦，然后呢，我们刚看嘛，这个东西不还原的，那它刚好到支撑。但是这一个还原的部分，哦、我们切成一样切成周线哦。还原的部分呢，它还差一大截，而且大概差了1块钱之多。哦，1块钱之多，但对我们操作台股的人来说啊，这个一块钱真的是很少啊，真的很少啊。不过就是差不多刚好是我们平常会停损的趴数嘛，但这个东西不会去做停损，也没有到一块钱啊。哦，拍谁看错，2%而已啊，0.5%啊，差大概差0.5%左右而已。所以说目前呢，我会怎么去看待这个东西，就是一个还原呢，它要到可能28.5%才是一个支撑，那一个不还原呢，哎，刚好到，当然我也可以把它硬化下来啊。硬化下好像也不太对啦。对，所以说我刚刚就突然想到一个想法，就是说我们嘛看着这个东西，假设它在未来的几天，哦，应该有机会吧？那未来的几天，我想要做，假设我想要做一个右侧交易，但左侧的人就不用看这部影片啦，你可以直接加速按过去，那听听我右侧的说法。那如果说真的像我讲了，那它真的要做一个底部这样翻上去的话，那是否？这个真的会连续在上涨，然后我们的债券会持续在下跌。那当然，对于一些左侧来说，它是一个好消息。所以说，哎，搞不好你可以卖一点，一个个股部位再挪过去，或者就不要。我会说，这是原先可能有想要，比如说在这个月做进场打进去的部位呢，再细分一些，因为目前看起来，就以我现在8号看起来，它是有机会在上涨，然后债券的价格会在下跌，哦，这样的一个看法。所以说我突然想到一个右侧的一个交易室，这个地方假设做了一个头部。我不管怎么做啦 ，M 头，那或者说三角收敛，或者说它上去一根，然后哎，明天又下来，这样子做了一个假突破的话，那或许就是一个右侧去建仓这个就是20年美债的一个契机。对，那我们刚刚讲那么久20年，那我们都没有讲这个。那我发现说啦，假设我们去看对应它的价格的话，它是跌的是比较少一点，跌的比较少一点。就是如果说你要它赚一个资本利得的话，那2%差很多，一个不要抓那么最高好了，我们抓这里好了。抓山抓来有40几%啊，掉下来40几%，但是才掉到25%。哎，所以说，哎，想说，哎，原来大家都不想要做，哎，这个10年期啊，这也是有原因的、啊，因为大家其实目前就想说要领一个长线的报酬嘛，加上一些可能资本利的一些东西。好、哦、，OK， 那这个东西大家讲这样吧，反正听得懂就听得懂啊，听不懂那就算了。好，反正呢，就是如果说有想要操作的人，目前有右侧机会，就是要等待20年那个债券的那个部分呢，做一个假突破，那相对应的或许。就知道说，你比较稍微比较明确知道说，哦，有可能债券不会再跌，对，所以目前看的点是比较偏债券会持续下跌，但是，哎、欸，刚刚有讲哦，只是那个东西是刚好又卡到了，所以我自己稍微有点模棱两可哦。不过我会比较观察这个东西，然后再去观察这个东西，对，这个东西成型了，那这个再说。当然，我后面再补充一句，就是我刚刚稍微去看一下别人的一个影片了，那大家上次讲说啦，如果说债券应该说降息之后，其实呢，看到的东西是股票市场也会。再度往上增长，股票市场会再度往上增长，所以，如果说真的是在六月才有机会做降息的话，对，那是否是在因为现在股市也在上涨，所以也很久没有修正，那想到会不会五月的时候开始做修正，然后稀里哗啦，然后很惨很惨啊，六月降息之后才有机会再走一波，不晓得啦。那我听的是一个比较偏总经，然后他说基本上股跟债会同步往上去走，就降息之后，对，那我也去稍微参考这件事情，就代表的意思是说。欸、如果说两个比相对应的要做一个比较偏资本利的一个报酬的话，那债券我觉得并非说是一个送分题，它时间成本是成本嘛，之前讲过，对，所以说以个股，如果个股做得不错的话，或许债券就不要理它了，就我刚才讲的东西都不用去提，我不要理它，就是目前的想法是这样，哦、大致上就跟大家讲报告这个我的一些、非常粗浅的看法啦，对，然后。OK， 那我们看一下下一个东西吧。那下一个东西就是我们的停利损的部分。那今天没有停损，那是停利的三档，我们就直接来看吧。然后先讲美食就 6.77%， 然后新一是 3%， 剩 3% 把它卖掉，然后长华是 9%、哦。那长华是第一次卖，美食是第一次卖，所以还是非常非常多机会。就如我在节目说的，然后我也身体力行的做出来，哦，并没有所谓只做这个 AI 指数，没有只做什么机壳散热 OEM ODM 这一块，哦，比较偏冷门的我们还是有在做。好，看一下这个美食吧。那为什么卖掉？主因是因为。我之前这边有做进场啊，在这里，这边有做进场，这一根没有卖，这根记得8%多没有卖，然后后面就直接摔下来，怎么这一根做停损，哦，这根做停损，所以我想说啊，这个接近前高，然后我也没有卖，然后看一下我卖的点在哪边，卖得很差，326啦，326啊，所以说是卖，基本上是在尾盘的时候我才卖，
哦，所以如果说大概7%嘛，那如果说再往上抓，326再往上抓的话，其实将近快10%了。哦，将近十趴，差不多10%。所以他说还是慢一点，但没有卖到三分之一那么多，就想说先拿一点回来。那这一笔单之前这笔单是有建仓啊，我拉上去8%完全没有卖啊，掉下来我也没有说我把它就是打成本就戳出场，而是这笔单就出去了，哦，这笔单亏损，所以就是有点想说它的惯性啊，哦，是这样，那我就符合它的惯性去做。好，那信银，那信银的部分其实有卖过，这是第二次卖，第二次卖是全卖，哦，第一次卖在3月29号复盘的时候卖，那当时候是突破上来，刚好10%。然后上面呢，我们那时候是画在大概37左右，不过它这张跌破了，然后今天也不知道莫名在跌什么东西，就算跌在这个地方，所以剩下3%我就把它卖掉。那当初建仓也差不多建在这一根吧，这一根还是这一根，忘记了，是剩3%左右。那之前是建仓在我认为的一个大支撑的位置，对，所以它现在涨的图形就让我有点不懂，那我就想说啊，把它给砍掉。那砍掉的时候有没有想说要建另外一档，也是连接线材或者说连接器的另外一档？啊，想了想。算了，还是买回这个上周看很久的这个工业电脑部分哦。那就是这样子啊，反正就是这一笔单应该取中间值吧，赚5-6%而已吧。对，好，我们来长华吧。那大家知道长华做什么？我还真的不知道，但是我知道他的大哥是谁。应该说我知道他整个族群的大哥是谁。我这个应该大家没有不认识的所罗门呐啊，哦，因为之前就看到嘛，其他电子通路，这所罗门最强。那时候想说，让我看看长华，长华也有。对，所以说仓王那时候是哪时候讲？3月13、3月20都有讲。那我们看一下，我是卖多少？我是卖多少？43.8%。好，所以大家拉起来43.8%，我卖还不错的位置，差不多10%了。好，9%。好，就是可能成本高一点点，这样子没有再高一点点。好，9%。好，应该是买了这一根。OK，那这个里面我们还要讲过哪一档？华丽也讲过。好，这是华丽转身呐。好，非常华丽的一支舞，我就往上拉，有20几%，这更漂亮啊。那时候是在3月20号讲，那3月20号其实是在这个的吧。我那时候当时候觉得说这边是一个破底翻，所以3月10号在这里，然后后面的这天最漂亮吧。3月16号大砸盘的时候最漂亮，所以不是从这边拉，从这边开始拉，18%。对，那还有一档，这个重越我们也讲过，重越是在这个3月13也是这边，就很简单，就是一个横盘，并且突破，并且回撤往上拉18%。18%，对，也是不错了，但是我们也做到了，没有做到了，所以又一个讲失败，两强讲失败，那所罗门是有讲，但一直都没有一个机会，所以那不会拿出来说嘴。好，那我们最后来看一下资金流，我们就做一个 ending 吧，因为我们今天大致上讲完我所想要讲的东西，主要比较偏冷门一点啊，但是带一些我自己个人的怎么看的一些看法，OK。那我们就来看资金流。那资金流其实今天的蛮多都涨势不错的，我们就稍微用个一两分钟讲就好，因为其实不太重要。OK， 那看设备股吧。设备股就之前有讲很多次，对。然后，目前啊，这设备股里面跟一些可能机械人概念股好像要稍微做一个重叠。就我们讲工业电脑跟机械人概念股有点重叠嘛。那机械人概念股就是说上上礼拜的那个 GTC 大会嘛。那所以说设备股里面的，好像这个这个是河村吧。河村还是河庄？河村应该不是庄吧？是庄不是，是河村啊，河村啊，对啊，刚刚打过河村，那好像跟机械人重叠，那这个是有机会的，这个有机会。然后刚好就有问吧，就是刚好有问，那待会下一部影片再说。那样 IC 设计的部分呢，就是 IP 股在上周有反弹，但 M3 一直今天直接跌停，然后呢，这个之前强的利基也直接重摔9%，四星 KY 创意，然后摔下来，所以说我不晓得现在还有没有人这样说啦，但我相信大家都听过 IP 股拉回就是做多这件事情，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，但我很常听到 IP 股这个产业呢，世界的这个龙头这个拉回就是做多，但是你会发现说他们目前处在一个非常非常弱势。当然如果说之后上去啪啪打脸，但是如果说你越接越低越接越低，那怎么办？对，那怎么办？对，所以讲产业面，但是你还是我反正说基本面，不管哪一面啊，你还是要带一点技术面，就是说你知道你的停损在哪边，就是不要说硬扛着。有些人搞不好从上方下来已经大概扛了20-30%，可能还扛着，然后想说哎，一定有机会啊，这个追踪的这个这个 IG 的什么 IG 在讲金融的啊 ，YT 在讲金融的啊，或者说哪个讨论区在讲金融的，这个感觉都很厉害啊，他们说拉回就是做进场，所以我们之前都讨论过这个话题的，但是就是我觉得还是一个蛮雷的雷区啦，因为可能喊个2-3年哦都没错，但一次重摔就把你所有的这个前面赚的钱啊，前功尽弃都没了。对，所以特别再丢出来跟大家讲，当然它后面有可能有机会往上，但我觉得还是要经过一些
对，就是我自己个人是自身压力的分析嘛。OK，那工具机今天有涨啊，再来机器人概念股，刚讲了和春，然后Quinn的部分是之前有讲是有机会，那它是需要蹲个两个礼拜啊，就往上喷。那所罗门就没有，光明没有，新汉有，那华金科跨本哦，百达 KY 跨本，对，那凌华有，蒙利有，那下面的是好像没机会吧？没有什么看到，就我脑中印象我讲过，那有些机会，哎，有些是我有的，所以我比较清楚。然后再来的话是比较偏冷门，这个在上周应该说在之前就已经有这个东西，有这个在往上走，只不过在最近涨得特别凶，所以大家目光要看到，所以我不晓得它会不会是推最后一波啦，不过。对，就真的目前的证券就不断不断往上。那再来，我们刚刚讲就是比较偏金，那个黄金的。再来 PCB 花通今天突破了，今天突破了，有的人应该蛮开心的。那卖掉就看有没有机会拉回再说吧。然后南子电也是之前是有机会，但是不断不断往上走。那星星真是恭喜它撑住190，然后就今天往上走。那再来呢，银建类股嘛，之前讲过设备跟银建是一个比较偏族群性的，我比较看着肉眼看得到的是族群性嘛，这样子。好，再来呢，就是电电电脑今天又转强，它其实已经沉底大概一个礼拜多，今天又开始往上。非对，那我自己的分析的话，我刚刚去看过一遍，大概有两档有机会，两档就是这个里面有讲过的，只有两档有机会。那对，有两档，大家自己去看吧。我有进其中一档了，之后有停利再说。因为进场之后，它是上礼拜不好嘛，对，上礼拜也行情不好，它就往上摔。然后钢铁的部分，没想到又有力量往上推。对，它到底推的是因为地震吗？我是不知道，但稍微看一下其他们结构呢，就像我们上礼拜我们讲海光吧。好，就压跳空太高，往下砸死，往下砸。然后今天虽然说往上涨 3.67%， 但是好像也是涨到压力。对，那 AM 零组件之前有讲过，然后设备嘛就是讲。那机壳是在今天突然转强，就那机壳里面，我觉得他们可能真的有涨的，还是比较不，我觉得应该不是偏机壳，应该是真的有去打到偏散热，什么水冷、液冷的那一块，就是加热稍微做一些功课，好像是有这么一回事。所以目前场上呢，比较强的，就我们看到那两档涨停板，应该是最强了。那再来其他，我觉得。你说要不要偏族群性这个东西？我没办法像这个设备和营建一样给它上个标说，说啊，这个偏族群性，我都可以看。反正觉得说，像散热现在也分得很清楚嘛。散热现在只基本上最强剩下建准、那双红跟奇宏，双红奇宏最强，双红最强。对，就是发现一开始大家可能不知道的时候，大家全部拉，然后之后他们还是会老实讲，就虽然说我们很技术分析，但是我们还是要必须说，他们真的能够往上推，还是有一些基本面、产业面的一些存在。欸，我讲认真的，我真的是，也不是说，就是说，这个败坏我们的技术分析，但是还是必须得说，能够在往上冲啦，好，然后所谓的人多的地方嘛，人多的地方，那还能够继续往上冲，那代表说大家觉得它还没有涨完嘛，好，这是我个人的想法，好，个人想法。啊，再来 IC 通路今天也是疯狂的往上，然后有蛮多都是在继续往上冲，然后有些突破区间，对，那当然有些比较弱势啊，像我们那时候关注的文业，好像不太想。大连大好像也不太想，对，那大上用口头讲啊，口头讲，那就是还是非常非常多这个个股是一些有潜在机会。那当然有一些方法呢，你的策略可能 OK， 那我的策略可能不 OK， 或者说我的策略呢 OK， 你的策略不 OK。就像我刚刚讲了好几档，那也未必他通通都有机会，也可能我画错，我都是有机会。好，我们今天到这边吧，那大家就分享一下目前的一些简短的看法。OK， 那我们再来第二部影片的话，再讲这个个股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里，接下来会不定期更新。喜欢这部影片的内容，请订阅及分享。再次感谢大家，那我们下个影片再见。